在这里我们需要回到我们最原始的轨道，点击新增画中画旁边的小箭头，在这里选取特效，在第6个，我们点击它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第1个画面特效。点击以后会来到这样的界面，这个轨道是我们所有特效的分类，我们可以通过点击和滑动去选取自己喜欢的特效，也可以到屏幕上方通过搜索关键词找到自己所需要的特效。在这里我们需要为小视频搜索一个开幕和闭幕的特效。我首先搜索了开幕特效，在这里选取自己满意的特效，然后点击搜索旁边的取消，退出搜索界面。点击过后，我们再点击这个小对勾，退出特效界面。确认了我们的特效已经在我们的轨道中了，我们就再次点击画面特效和搜索。这次我们需要搜索一个闭幕特效，在这里选取一个自己满意的闭幕特效。完成后点击取消和右上角的小对勾。在这里我们可以通过拉长或者缩短调整我们的特效轨道。如果觉得视频太单调的话，我们可以再次点击画面特效和搜索。在这里我想为小鱼添加一些泡泡，我搜索了一个泡泡特效，找到了满意的以后点击取消，退出搜索界面，再点击小对勾。这样我的泡泡特效就添加到轨道中了。完成添加以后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拉长或者缩短我们的特效。去添加音效，我们需要退回到最原始的轨道。点击完小箭头回到了最原始的轨道以后，我们需要点击音频，再点击第4个音效，我们就来到了这样的界面。因为这里的音效实在是太多了，我们可以通过搜索关键词找到最合适自己的音效。在这里我搜索了一个开场的音效，我们可以通过点击下载下来就可以试听它们啦。如果有找到合适的音效，点击它旁边的使用，我们就可以将它添加到轨道中啦。完成以后，我们再次点击音效，为我们的视频添加其他的音效吧。在这里我搜索了一个泡泡的音效，找到一个最合适的，点击它右边的使用，将它添加到我们的轨道中。因为这个音效比我的视频要长个不少，在这里我们需要用到以前学过的分割和删除，这样我们就学会了如何为视频添加音效和特效啦。